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一期的视频。相信大部分小伙伴都看过灾难片2012吧，如果世界末日真的来临了，我们又将何去何从呢？虽然这只是一部电影，但是电影里反映的灾难却是真有可能降临到我们身边的。在这个世界上就有这样一个国家，图瓦卢，它的国土面积非常小，仅有26平方公里，甚至还不如我们的一个市区大，是世界上仅次于瑙鲁的第二小的岛国，同时也是世界第四小的国家，它的人口总数也只有可怜的10000人左右。这个国家是由散布在太平洋的九个环形珊瑚岛群组成，说它是地地道道的岛国一点也不过分了。由于完全处在太平洋中的缘故，加之其非常低的地势，图瓦卢也将成为温室效应造成海平面上升后的第一个受害者。据了解，图瓦卢由于国土面积小的缘故，因此岛上没有多少自然资源可供使用，甚至连储水的地方都没有，人们最基本的生活物资都是需要进口的，因此这个国家的经济发展也是相当落后的。正所谓光脚的不怕穿鞋的，反正已经非常穷了，也就不怕国家被淹了。因此这里的居民大都非常乐观，每天都生活在欢声笑语中。他们表示，如果有一天国家被海水淹没，那么最理想的迁徙国度就是中国了，因为中国是世界上最安全的国家。对此小伙伴们是怎么看的呢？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介绍到这里，下一期会带大家去看更有意思的地方，欢迎大家点赞评论，喜欢我就请点击视频右下角的关注哦。